早出发，车程需要大约5小时。到了就把车停在这里，营主会驾着4轮驱动车载我们和露营的一切家私一起上去营地。很刺激，很好玩。到营地了。这里的设施齐全，简直是5星级营地。也有售卖饮料。现在的天气真的是变幻莫测，上一秒还是会把人晒融的大太阳，下一秒就突然暴雨了。冷冷的天吃烧烤1级棒。宁静却又不宁静的夜晚，早晨的景色太漂亮了。4天3夜的露营生活也迎来下山回家的时候。营主驾车的技术了得，虽然山路很陡，但是没在怕的。最后来欣赏一些美照吧，我们下个影片见。